现在才大一的学生哈，台北大学、台北教育大学的。那基本上呢，我们就说我们很高兴哦。其实，在环保团体或者说整个地球村吧，我们大家都很希望能够代代相传。好，就是说不断的有新的伙伴加进来，然后也不断的有年轻人加进来。所以呢，在这一次我们到巴西的时候呢，我们就发现我们的青年气候变迁的这一个团呢，这个联盟呢，他们本身也非常非常的活跃，而且他们透过他们年轻人的一个网络，也不断的在这个联合国的系统里面做年轻人的声音的表达。那我觉得很好，就是说台湾在这个部分，台湾没有缺席。我们现在就把时间交给子阳。嗨，大家好，我是台湾青年气候联盟今年派去参加里约高峰会的代表戴子阳，然后很开心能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去到那边的过程。那我们的组织是由一群关心环境的青年们所组成的，那我们是从参加 COP15 开始，然后一直参与到现在，然后我们也在最近在积极在筹备在参加 COP18 在卡达的会议。所以我们今年去，其实我们是抱持着非常非常大的期盼，因为今年的主题就是 The Future We Want。然后 The Future We Want 就是让我们想到，其实在我们在十年或十五年之后，就是当我们即将迈入成年的时候，就是我们要来面对这个世界。我们在这时候就不能够不去面对我们现在的环境议题，我们就不能够不去面对我们现在国际政府上在讨论的事情，因为这不是只是在课本教科书上面的事情，它是即将在未来发生在我们身上的事情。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今年会这么的重视，然后我们今年派出四位代表在之前就很用心去准备，然后去到那边。那今年我们这四个同学，我们有一个主题是岛屿飞合，这是我们在讨论之后，然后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在看到311，然后看到一些有关于核能的资料，还有跟徐光荣教授讨论之后，我们觉得核能这个议题其实是很值得被带入到国际上跟大家一起分享，因为这个核能如果发生意外的话，不是只是一个国家的问题，而是整个世界的问题。好，那我们主要去到那边，其实青年人主要就是跟青年人做接触。那我们主要是跟国外的青年朋友做接触，但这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这些青年人在我们成长的过程，他们一定会成长，而在之后，当他们在可能在各政府或是各药子公司在任职的时候，他们会记得有台湾这个地方存在，然后有台湾他们的一群认识的朋友，然后以后我们在国际的社群上面可能可以继续去合作，那这也是我们一直很期盼。那今天我们同时，因为我们同样都是在讨论这个主题，所以我们也是常常的聚在一起开会，其实像这样的会场，就是刚刚有提到 People Summit， 那是由人民组成的一个会议。那这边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做 Youth Blast， 这也是我们提早一个礼拜去那边的原因，就是我们去参加跟各国的青年朋友去做会议，然后在这当中我们就去发表我们在台湾的一些意见跟想法，然后有聆听不同各国之间他们对于环境或是对于核能或是对于现在国际政治的一些看法。那这场会议也是由青年人在主导，然后在过程当中我们就想说我们能够在这场大会去做些什么，那这是一些合照的。那最后我们还有一个重点是我们有在台湾募集了很多人台湾人的声音，因为其实我们今年有个主题想要带过去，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把台湾的声音带到国际会场上去，所以我们就邀请在台湾的人就是写好明信片，然后把这个内容然后我们就带过去，然后跟大家做分享。然后我们也有自己主持一个会议，然后在这场会议我们就主要跟大家说我们台湾人希望的未来会是什么。那这边另外刚刚有讲到，就是林主任教授有提到有一个 Future Generation 的宣言，但这个宣言在最后被删除了，所以其实在当场的那个社群里面的青年朋友其实都觉得非常非常的激动，然后我们同时也去跟他们一起去做抗争，然后一起去跟国际的社会跟他说，其实我们青年朋友的声音是很需要被听到，然后这是我们那时候在帮忙他们做抗争的时候的一个照片。然后另外我们这个主题就是我们不希望我们的声音是没有被听到的，然后我们不希望在未来孩子里没有办法把他们意见给表达出来。那最后我们更重要的当然就是针对这个主题，我们有办很多的 World Cafe， 就是邀请各国不同的朋友，因为其实这场会议非常非常的难得，它在巴西里面举行，但它是招募到不只招募到，应该说它吸引了全世界各地的青年人，然后吸引全世界各地对于未来有想象的朋友一起到里约这个地方。然后我们也在那边有办一个叫 World Cafe 的活动，然后邀请他们到一间咖啡厅，我们就一起坐下来，然后就一起聊天说我们希望自己想要的未来到底是长什么样子。然后在当中就是我们就能够交流国外朋友的经验，然后也去把我们的经验就是更具体化出来。然后另外我们在国外也遇到很多像
中国人其实他们虽然在国力政治上非常非常打压我们，但是其实中国青年对台湾青年其实还算还 OK， 就是他们也是还是会邀请我们去，然后看到我们都很开心说，哎，台湾的同胞怎么了，所以我们还虽然就是讨论很多环境，可是我们一起在，我们就跟他说其实环境其实是超越政治，就是这已经不是国界问题，这是全球的问题，然后他们也可以很用心的去接受我们这样的讲法，然后我们也是很开心，也是一起讨论，然后甚至有在一起在当时有在规划说我们未来可能有一些合作的机会。那最后这也是我们去到那边有一个很重大的原因，其实我们去到那边希望被国际看到，其实我们也确实做到，因为我们当时在那边我们有被 Rio 的就是会场一些记者都看到我们在有些的活动，然后他们又主动过来问我们是谁，我们从哪里来，然后我们为什么要过来，然后包括像刚一开始岛屿飞河的那个主题，以及我们是台湾青年气候联盟的人，然后我们来自哪里，我们的国家长什么样子，我们都是这样子的去跟他们做介绍，所以这也是我们就是增加我们曝光度，然后认识新朋友这个任务其实是有达到的。那另外像我们因为跟核能有关系，所以我们当然就也很看到日本朋友也很开心，就是问他们有关相关的一些消息，然后这三位日本的青年也是很热情的去告诉我们，然后他们其实讲得非常非常的具体明理，因为他们是当时在发生那个国家的，然后他们就分享很多是我们没有想到的经验，像是例如孕妇可能会不敢喝水，因为怕他们会影响到他的宝宝，就是之类的。所以其实我们是因为去到国外，然后才有机会去遇到这群人，然后也因为这群人，我们才能够知道更多、更密切，然后以及更珍贵的机会，还有那个想法。然后最后我有一个比较大个人的感触是，其实我们台湾现在的政策其实是外交休兵的，就是其实我们现在主要就是与，就是我们之间在外交上面主要就与中国互动的，但其实我们都一直缺乏去跟国外社群做交流的机会，但我们并不是没有这个能力的，像我们这次 NGO 就是不管是民间团或是我们现在代表出去，我们都是一直把我们台湾这个名字，一直把我们台湾社会发生什么事情，还有我们介绍过的运动，我们都介绍给大家认识。然后其实我会觉得我们应该以后可以更直接去做，因为国际的朋友都是透过 NGO 来认识台湾，因为我们台湾在联合国里面并没有带给的席位，所以他们是因为我们去了才会知道有这个地方，他们也是因为我们去了才会开始重视说，哎，台湾有核电厂其实这个蛮危险的，他们也是因为我们去了才看到我们好像可以需要做什么，然后我们台湾人也是，我们青年人是因为去到那边才认识到那群朋友，也知道未来大家一起想往哪个方向去努力，我们也是去到那边我们才知道未来可能有哪些机会是我们可以站上国际舞台去做发挥的，所以这也是我想要以后可能去想要去推广，就是这场的活动这场会议其实是更值得去参与的，因为透过参与我们才能够找到我们未来发挥的可能性，我们透过参与我们才能够找到现在我们未来台湾人才可能可以发挥的地方，然后这是我的心得报告，谢谢。